很多红旗车主都容易忽略的一个问题，你们知道在哪里吗？带你们来看一下，我们仪表台的上面有2个空调的出风口，可以看一下这个开口比较大，这个口子主要是用来吹玻璃上的雾气的，但是这里缝隙太大，就会导致有时候会掉落一些零碎物品，一开空调就会有异响和异味，特别的难清理，只需要安排2个这样的金属保护盖，后面自带无痕胶，撕开背胶直接粘贴上去即可。这上面做了大量的镂空设计，不会影响它正常吹玻璃。金属的材质看起来也更加有质感。左边右边各一个，还没安装的车友们左下角安排上。